你的猫咪是不是总在你说话的时候把脸别过去，甚至连耳朵都不肯朝你这边转一下？你对着它说了很多话，好的、坏的、开心的、难过的。它安安静静地蹲在窗台上，瞳孔里映着云，好像你这个人连同你嘴里发出的所有声响都只是一阵穿堂而过的风，不留痕迹。于是你就信了那句话，猫咪高冷，它们天生独立，它们不需要你。但今天我想请你暂时放下这个已经扎根太深的念头，和我一起走进一个你可能从未真正了解过的世界。在那个世界里，你的声音不是一阵风，而是一根毛，一根沉在深海底部的毛，它让你的猫在每一个焦虑的夜晚不至于飘向无边的黑暗。我是猫的独白，如果你也曾在深夜里试图读懂那双蓝宝石背后的沉默，那么不妨先点一下订阅。接下来的20分钟，我们不聊玄学，只讲那些藏在绒毛和呼噜声背后的神经科学，讲那些你从未意识到却每天都在发生的隐秘的对话。我们的故事要从一个震惊了全世界的动物行为学实验开始说起。2013年，日本东京大学的研究团队做了一件非常有耐心的事情，他们走进了20个养猫的家庭，在猫咪看不见主人的情况下，用录音设备依次播放了3段陌生人呼唤猫咪名字的声音，然后是主人的声音，最后再回到陌生人的声音。在这个过程中，研究人员用最精细的刻度去观察猫咪的反应，耳朵转动的幅度，尾巴抖动的频率，瞳孔扩张的程度，还有身体是否会移动。结果怎么样呢？当听到陌生人的声音时，大部分猫的耳朵会像雷达一样稍微转一下，这是猫科动物天生的警戒反应。但当主人的声音响起时，发生了非常微妙的变化，猫咪们的耳朵转动幅度更大了，头部的摆动也更明显。这说明它们的听觉皮层和定向反射系统在那一刻被更强烈的激活了。然而，真正让整个动物行为学界陷入沉思的是接下来的数据。即便他们完全听出了那是主人的声音，即便他们确认了那个声音来自于那个每天喂他们的人，这20只猫里没有任何一只起身，没有任何一只走向声音的源头。他们只是动了动耳朵，然后继续留在原地，就像什么都没有发生过一样。这个研究结果一出来，几乎完美的印证了人类几千年来对猫的刻板印象。它们确实听得懂，但就是懒得理你，听起来有点让人心寒，对不对？但如果研究只停留在这里，那这个故事就太浅了。因为在这份数据的背后，隐藏着一个更加惊人的线索。那些耳朵转动的幅度最大的猫，那些在听到主人声音时尾巴尖端微微上翘的猫，恰恰是那些在陌生人来访时表现得最镇定，在兽医诊所里应激反应最小的猫。你看，这里就出现了一个极其反常识的矛盾。它们明明看起来不理你，可为什么那些看起来最不在乎你的猫，反而活得最松弛？2019年，同样是东京大学的斋藤敦子博士，把实验又往前推进了一步。这次他用了动物行为学里非常经典的一种方法，叫做习惯化语去习惯化。他让主人们对着自己的猫连续反复说4个和猫咪名字发音非常接近的词语，直到猫咪对这些声音彻底失去了兴趣，不再做出任何反应。然后主人说出了那个真正的属于猫咪的名字，那一瞬间猫的耳朵突然弹起来了，尾巴尖卷了一下，有的甚至发出了微弱的几乎听不见的叫声。这个实验结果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的猫不仅能在嘈杂的人类语言中精准地筛出属于自己的那个音节组合，它还拥有对非关联刺激和关联刺激进行精确分类的能力。在它的神经网络里，你的声音和这个世界上所有其他的声音分属于2个完全不同的文件夹。但真正让人细思极恐的问题，在这一刻才刚刚开始浮现。如果你的猫明明听得懂，明明认得出，为什么它不肯像狗一样跑过来？为什么它偏偏要选择沉默？要回答这个问题，我们可能需要暂时离开动物行为学的实验室，走进一个更加幽深、更加接近本质的领域——猫的自我意识研究。1970年，心理学家戈登·盖洛普发明了一项后来被称为镜子测试的实验。规则很简单，把动物带到镜子前，观察它是否能够认出镜子里的影像是自己。如果它能认出，说明它拥有某种程度的自我意识。这项实验后来成了动物认知研究里最著名的标尺之一。那么，猫能不能通过镜子测试呢？几十年来，研究结果一直充满争议。有些实验表明，家猫几乎无法通过这项测试，它们要么把镜子里的自己当成另一只猫，做出防御或攻击的姿态，
要么完全无视镜子里的影像，好像那只是一块会发光的玻璃。但也有研究者发现，少数猫咪在多次接触镜子后，会表现出一些非常微妙的自我导向行为，比如盯着镜子里自己身上的某个部位反复观察。2025年，一项更深入的研究通过分析 TikTok 和 YouTube 上的大量猫咪视频，得出了一个更耐人寻味的结论。大多数猫对镜子的反应和它们对另一只陌生猫的反应，在行为序列上确实没有本质区别。换句话说，在猫的认知世界里，镜子里的那个东西大概率就是另一只猫，而不是我。这个消息乍一听好像是在说猫不够聪明，但我请你换一个角度来理解。如果你是一个不需要通过视觉来确认自己存在的生物呢？如果你的世界里，我这个概念从一开始就不需要靠一面镜子来建立呢？猫不是视觉主导的动物，它们的灵魂住在鼻子里，住在耳朵里，它们用气味标记领地，用声音描绘世界的轮廓。一只猫可能永远不会对着镜子整理自己的毛发，但它能够精确地识别出自己尿液的气味和另一只猫的区别。它能够从几十个人的脚步声里分辨出哪一个是属于你的。这种认知模式和人类截然不同。我们习惯了用眼睛去看见关系，而猫是用耳朵和鼻子去听见关系、嗅见关系。所以当你的声音响起的时候，它的耳朵转了，那一刻它其实已经回应了你，只是它的回应方式不符合人类的期待。你期待它奔跑，它摇尾巴，它发出热情的叫声，那是狗的回应方式。而猫的回应方式是沉默的，是细微的，是几乎看不见的。它只是把耳朵朝你的方向多转了15度，它只是在你说话的间隙把眼睛眯成了一条缝，对你缓缓地眨了一下。在猫的世界里，这一下缓慢的眨眼就已经是拥抱了。如果你也觉得听懂一只猫的沉默比听懂一个人的语言更难，那么你可以在这里留下一个印记，订阅猫的独白。因为接下来我们要进入的是这场跨物种对话里最温柔也最不可思议的一章。你的声音在猫咪大脑里引发的是一场真实的、肉眼可见的生化风暴。很多人觉得跟猫说话这件事更多是人类的一厢情愿，你说的话它又听不懂，能有什么实际作用呢？但神经科学给出的答案可能会让你重新审视每一次你对着猫咪的碎碎念。当人类母亲抱起自己的婴儿，温柔的低语时，婴儿和母亲的大脑里会同时大量分泌一种叫做催产素的神经化学物质。这种物质又被称为爱的荷尔蒙或拥抱荷尔蒙，它能降低大脑杏仁核的活跃程度。杏仁核是大脑里掌管恐惧和焦虑的区域。杏仁核安静下来，心跳就会变慢，呼吸就会变深，整个神经系统就会从战或逃的警戒模式切换到休息与消化的安全模式。这就是为什么母亲的声音能让哭泣的婴儿安静下来。它不是一种心理安慰，它是一种被反复验证过的神经生理反应。现在，请你想一想，如果你的猫在你开口说话的时候，它的大脑里也在发生着几乎一模一样的生化反应呢？2025年的一项研究证实，当主人用轻松温柔的方式和猫咪进行互动时，不是强行抱它，不是追着它跑，而仅仅是坐在它附近，用平稳柔和的语调跟它说话，同时轻轻地抚摸它，猫咪体内的催产素水平会明显上升。而那些主动跳上主人膝盖，用身体蹭主人的安全依附型猫咪，这种催产素的上升幅度尤其显著。相反，那些长期被忽视、缺乏声音互动的猫咪，大脑中长期占据主导地位的不是催产素，而是另一种物质皮质醇，也就是压力荷尔蒙。皮质醇这个东西在短期内是有用的，它是身体的警报系统，让你在面对威胁时能够迅速反应。但如果皮质醇长期处于高位，它就会变成一种慢性毒药。它会抑制免疫系统的功能，让身体更容易感染疾病。它会扰乱消化系统的正常运作，导致慢性肠胃炎。它会破坏皮肤的屏障功能，引发过度舔毛和脱毛。这也就是为什么很多猫咪的所谓慢性病反复发作的膀胱炎，怎么也治不好的腹泻，把自己舔到秃皮的皮肤病，在兽医那里做了无数检查，换了无数种处方粮之后，依然没有好转。因为根源根本不在身体上，根源在大脑里，在那些日复一日、一点一点累积起来的无处安放的不安全感里。所以，你的声音不是被它听到而已，你的声音是一把钥匙，它能打开猫咪大脑里那个储存安全感的仓库。每一次你轻声呼唤它的名字，每一次你跟它说今天过得怎么样，
每一次你对着它絮絮叨叨地说着它根本听不懂的人类语言，你都在往那个仓库里放进一枚小小的、闪着金光的硬币，而这些硬币会在某个你根本不知道的时刻救它一命。接下来，让我们把这个视角再拉高一点，从一个更加宏大的时间尺度上去审视你和你家猫咪之间这场看似普通的对话。因为当我们把镜头拉到10000年前，你会发现一个让人头皮发麻的事实，有一项科学发现至今仍让很多演化生物学家夜不能寐。他们发现成年的野猫，那些生活在荒野里从来没有被人类驯化过的真正野猫，彼此之间几乎从来不喵喵叫。野猫在成年之后，喵叫的频率会急剧下降，它们只在幼年时期才会用喵喵的叫声来呼唤母猫。一旦长大，这种声音就从它们的交流系统里彻底退场了。可是你的家猫呢？它已经3岁了、5岁了、10岁了，它还是每天对着你喵喵叫。早晨天还没亮，它用那种短促的、高频的、带着一点哀怨的喵叫把你从梦里拉出来。你下班回家推开门，它竖着尾巴跑过来，发出一连串软糯的喵声。你坐在沙发上看电视，它跳到茶几上，看着你的脸，张开嘴，发出一声你听不懂的喵。它为什么一辈子都在使用一种幼猫的语言？2025年12月，一个由柏林自然博物馆和那不勒斯费德里克2世大学组成的国际研究团队，在科学报告期刊上发表了一篇重磅论文。他们对比了家猫和5种野生猫科动物，非洲野猫、欧洲野猫、丛林猫、猎豹和美洲狮的叫声特征，结果发现了一个令人震惊的事实：家猫的喵喵叫在声学特征上的变异程度远远超过了它所有的野生亲戚。家猫的喵叫声在音调、音长、节奏上几乎每一只猫都不一样，甚至同一只猫在不同情境下发出的喵叫也完全不同。这说明了什么？说明家猫的喵叫根本不是一种固定节目，而是一套高度灵活的、随时可以根据听众反应来实时调整的即兴演出。你的猫在漫长的共同生活中一点一点摸索出了哪几种喵叫对你最有效，哪种声音能让你从床上爬起来开罐头，哪种声音能让你放下手机去摸它的头，哪种声音能让你把它抱起来。而比这更惊人的是英国萨塞克斯大学动物语言专家凯伦·麦库姆的发现。他录下了10只家猫在讨食时发出的声音，然后把这些录音播放给50个人听，其中有些人养猫，有些人不养。结果发现，即便是不养猫的人，也能明显感受到猫在讨食时发出的那种叫声，比平时的叫声更加紧迫，更加令人难以忽略。当研究人员用技术手段把叫声中的某一小段高频尖刺音去除之后，人们感受到的紧迫感立刻就大幅下降了。麦库姆博士进一步分析后发现，那段被去掉的高频尖刺音在声学特征上和人类婴儿的啼哭声有着惊人的相似之处，这绝不是巧合。在漫长的驯化过程中，那些叫声更接近婴儿啼哭的猫更容易获得人类的关注和食物，于是这个特征就被一代一代的筛选和强化，最终变成了一套被写入基因的声音操控系统。你的猫不需要知道什么是婴儿，它甚至不需要理解你为什么会心软，它只知道当我发出这个声音，你一定会回头。现在请你站在这个视角上，重新审视你家猫咪的每一次喵叫，那不是漫无目的的，哼哼，那是一场精心设计的，被10000年的演化打磨到完美的，专门针对人类听觉系统定制的定向声波武器。而你呢？你以为你在跟它说话，你以为你是这段关系里的主导者，但如果站在演化生物学的角度看，猫咪才是那个真正的驯化师。它用10000年的时间慢慢塑造了你的听觉偏好，它让你对高频率的带有一点点哀怨色彩的声音产生一种近乎本能的无法抗拒的反应。它在你的大脑里种下了一个开关，而这个开关的另一端连接着的就是你自己的声音。现在我想带你走进一个真实的案例，这不是在论文里读到的数据，也不是在教科书上学到的理论，这是我亲手参与过的一个故事。这个故事的主人公是一只名字叫奶油的英国短毛猫。奶油到我这里来的时候，已经被3家兽医诊所判了死刑。它的罪名是攻击性过强，严重行为问题。它咬伤过家里3个人，其中一次咬穿了男主人的虎口，缝了7针。兽医说这只猫的大脑可能有什么器质性的问题，建议考虑安乐死。
奶油的主人是一对年轻的夫妇，他们找到我的时候，女主人一直在哭，她说了3句话，我到现在一个字都忘不了。她说她以前不是这样的，她以前每天晚上都要趴在我胸口睡觉，她以前我一叫她就会跑过来。我问了他们一个问题，从她开始变得有攻击性之前，家里有没有发生过什么变化？女主人想了很久，然后突然抬起头来，眼神里有一种东西叫做意识到自己可能犯了错的恐惧。她说大概半年前家里装修了，把客厅和阳台之间的那堵墙打掉了，换成了玻璃推拉门。装修持续了将近1个月，每天都有电钻的声音，敲墙的声音。奶油那段时间一直躲在卧室的衣柜顶上，不吃不喝，他只能用罐头哄他下来。后来装修结束了，生活恢复了正常，但奶油变了，他不再趴在他胸口睡觉，不再回应他的呼唤，不再发出呼噜声，他变得易怒，变得敏感，任何一点声响，门铃、手机震动，厨房里锅盖掉在地上的声音，都会让他炸毛、低吼，甚至直接扑上去咬人。我听完之后沉默了很久，因为我太清楚了，奶油的攻击性根本不是性格变坏了，也不是大脑出了毛病，它的攻击性是它的杏仁核在持续了整整1个月的噪音轰炸之后，彻底失去了对安全感的判断能力。一只猫的听觉比人类灵敏得多，人类能听到的声音频率上限大约是2万赫兹，而猫可以听到高达64000赫兹的声音。那些电钻的尖笑声、敲墙的沉闷撞击声，在你听来只是很吵，但在奶油的耳朵里，那些声音的强度相当于有人把一台喷气式飞机的引擎塞进了你的客厅，然后连续运转了30天。在这30天里，奶油的大脑皮质醇水平始终维持在一个极端的高位。而与此同时，那个原本能让他感到安全的声音锚点，女主人的呼唤声，被彻底淹没了。当电钻停下来的时候，奶油的听觉系统并没有跟着停下来，它的杏仁核已经形成了一种新的默认设置，任何突然的、不可预测的声音都等于生存威胁，而它唯一能做的，就是在威胁到来之前，先下手为强。我跟那对夫妇说，我们需要做一个实验，这个实验不需要任何药物，不需要任何设备，唯一需要的工具就是你们的声音。接下来的3个星期，他们每天固定在3个时间点，早晨起床后，傍晚下班回家后，晚上睡觉前，轮流坐在离奶油3米远的地方，用最轻最轻的声音念同一段话。那段话是：奶油，妈妈在这里，没事的。奶油，每次只念5分钟。念完之后，放下一点点冻干肌肉，然后安静的离开，不做任何多余的动作，不去看他的眼睛，不试图摸他。第1天，奶油在衣柜顶上，全程耳朵压平，身体缩成一团。第3天，他在念到第3分钟的时候，把耳朵朝声音的方向微微转了一下。第7天，他从衣柜顶上跳了下来，蹲在离女主人2米远的地方，歪着头听完了整段话，然后吃掉了鸡肉。第14天，女主人在念到奶油2个字的时候，奶油的尾巴尖端轻轻向上卷了一下。猫的尾巴卷曲，尤其是尖端向上的微卷，在猫科动物行为学里是一种极其重要的信号，它代表我注意到你了，而且我没有敌意。第21天，女主人念完最后1个字，抬起头来，奶油正蹲在她面前，距离不到半米。她看着她，慢慢的把2只眼睛眯成了一条缝，然后张开嘴，发出了一声几乎听不见的沙哑的喵。那是他在那个漫长而黑暗的长达半年的沉默之后，第一次主动发出声音。女主人的眼泪一下子就掉下来了。3个月之后，奶油重新趴回了女主人的胸口，她在她的心跳声里闭上眼睛，发出低沉的稳定的呼噜声。而那个曾经咬穿别人虎口的危险动物再也没有出现过。奶油不是被治好了，它是被叫回来了。用声音，用一种稳定、温柔、永不缺席的声音，把它从恐惧的深渊里一点一点地叫了回来。如果我在这里停下来，问你是否相信一只猫能被声音治愈，你可能会说相信。但如果我告诉你，你的猫其实也在用同样的方式治愈你呢？猫咪的呼噜声大概是这个世界上最低调的一种声音了。它不像狗叫那样引人注意，不像鸟鸣那样清脆悦耳，它就是一团闷闷的、沉沉的，像远处雷声一样的震动。很多人以为呼噜声只是猫咪开心的时候才会发出的声音，但事实上，猫在极度痛苦、濒临死亡甚至分娩的时候也会发出呼噜声。
科学家测量过猫咪呼噜声的频率，发现它集中在一个非常特殊、非常精准的区间里，25赫兹到150赫兹之间。而这个频率范围恰恰是医学研究已经反复验证过的，能够促进人体骨骼愈合、加速肌肉修复、减轻慢性疼痛、降低血压和皮质醇水平的最佳振动频率。换句话说，当你的猫趴在你身边发出那种低沉的、连续的呼噜声时，它不只是在撒娇，它是在用整个身体为你演奏一首低频率的、具有真实生理疗效的安魂曲。它不懂什么是骨折愈合，不懂什么是血压，不懂什么是皮质醇，但它知道你不舒服，它能从你呼吸的节奏里，从你心跳的频率里，从你声音里那些细微的颤抖里，听出你的痛苦。而它回应你的方式，就是用尽全身的力气，把那串25赫兹的震动从喉咙深处送到你的手心里。所以你看，你给它声音，它也给你声音，你们之间的对话从来就不需要语言。在节目的尾声，我想请你做一个非常简单的动作，回忆一下，在你的记忆里有没有那样一个时刻，你非常非常难过，难过的说不出话，难过的觉得整个世界都在往下坠，而你抓不住任何东西。在那个时刻，你的猫突然走过来了，它没有叫，没有蹭你，甚至没有看你，它只是安安静静的趴在你身边，然后它闭上了眼睛，把爪子轻轻搭在你的手背上，从喉咙深处发出一串闷闷的低低的呼噜声。你不知道它是不是真的懂，但在那一刻，你觉得你不那么孤独了。如果你有过这样的时刻，请在评论区里留下一个有。如果你愿意的话，也可以把那个时刻的细节写下来，因为我相信每一只猫都在用自己的方式和主人说着一句人类永远也翻译不出来的话。它们用的不是词汇，是耳朵的转动，是尾巴尖的轻颤，是那一串25赫兹的震动。你的声音是它整个世界里最坚固的锚，而它的沉默或许也是你这辈子收到过的最郑重的回应。如果你还没有订阅，可以现在按下那个按钮，点个赞，让更多养猫的人知道，他们对猫咪说的每一句话都比你想象中要重要的多。我是猫的独白，我们下期再见。